大家好，我是王氏木造的 Chris。今天我们继续老王讲施工系列的第25集。今天讲一下这个木地板，木地板下边的响声，它产生的原因。我们主要这个木结构里边产生响声啊，一个是木楼梯，一个是木地板。那么以后有机会我们讲一下木楼梯。今天呢，我们正好碰见一个比较典型的例子啊。现在这个房子呢是位于 Outland，是一个 duplex，这个是由我们来承建的。那么在木结构方面呢，在我们这个木结构做完之后呢，是没有任何声音的。那么今天呢，它产生了声音啊，在铺这个金刚板之前啊，这个发现这个位置啊产生了声音。那好，我们来看一下具体原因啊。好，大家看这里啊，这里呢是一个卫生间啊，一个卫生间，响动呢就是这儿，里边内部的结构呢，它的走向是这样，从这个屋角一直延伸过去，整个房子，这是一条钢梁啊，这是一条 UC， 重达1吨的 UC， 它的跨径呢是9米多，我记得是9.2米应该是，然后呢，所有的 floor joist 是这个走向，都和 UC 相连，包括那边啊。那么也就是说，这整个房子所有的重量都集中在这一根 UC 上面了。在我们做完木结构的时候呢，这是没有任何声音的。那么不久之前呢，大家看见啊，铺完瓷砖了，里面呢这个卫生间基本上已经搞好了。那么我们可以算一下呢，趴了沙子差不多3公分，然后再加上瓷砖、卫浴所有的东西加起来，差不多有1吨多，这是不夸张的。那么这1吨多的重量都压在这儿。现在呢，这里响呢，最初我们来检修的时候呢，都是从简单到复杂，就是从最容易找的原因开始。一般这个木地板响啊，最根本的原因是因为摩擦，只有摩擦才会产生响动。这个摩擦呢，有可能是看这里啊，有钉眼的地方啊，有钉眼的地方，有可能是钉子和下边的 floor joist， 钉子和这个楼板，也就是 yellow top 摩擦产生的响动。因为当你往下压的时候，有一个压力，你站在上面，这个木头啊它是有弹性的，它会下沉。那么如果钉子松脱一点，当它下沉之后再弹起来的时候，会带着钉子一起这样动，然后呢，它就会和 yellow top 产生摩擦，或者和下边的这个 floor joist 产生摩擦。当摩擦的时候，就会产生滋滋滋的这个尖叫声。那我们上来呢，第一步就是先找钉子眼，是不是钉子眼的原因？那么我们先没有打开楼板啊，在没有打开楼板的情况下，把所有的钉子眼边上啊都打一颗大的 bugle。这种 bugle 呢，帽比较大，而且呢它比较粗，我们打的是75的，不要打太短的，75的，它有足够的拉力把 yellow top 把这个 yellow top hold 在这个 floor joist 上面。那么打下去之后呢，是绝对够力的啊。打完了之后，如果要是说没有声音了，那就证明就是钉子眼的摩擦。那么你所有钉子眼边上都已经打过了。如果你要是愿意把老的钉子拔出来呢，你就拔出来；不拔出来呢，只要它不响，也就 OK 了。这是最简单的检查方式。这个呢是钉子和楼板或者说钉子和 floor joist 摩擦产生的问题。那么刚才呢，我们拧完这个 bugle 啊这种大螺丝之后，发现还是有响声。那么显然它就不是这个钉子和楼板的摩擦的原因了。我们先打开了一个小洞，然后呢，把摄像头伸进去，看里边是否有变形，
是否在踩上去之后呢，有明显的这个上下起伏啊。我马上把这个视频插进来，大家看一下。好，踩。对，就是下边都看不出明显的洞了。肯定是钉子在摩擦，但是哪儿摩擦呢？稍等啊，我看我找里边。来，你在这边踩，我从那边找。嘿，玩意思。咦，等会儿，哎，好像看到了，来，这边都没事。你踩这儿的时候，刚才那边在响。根据这个视频呢，没发现有明显的起伏，几乎没有什么变化里边。那也就是说呢，楼梁本身呢没什么形变，没什么太大的变化。那么另外一种原因呢，可能就产生了，因为在楼梁和楼梁之间啊，这个呢是 yellow tongue，yellow tongue 呢它是 tongue groove 的这个形制，也就是说呢，它的样式呢是这样。大家看这里，这是一个板，然后这是另外一块板，它一面呢有一个凹槽，一面呢有一个凸起的舌头啊，这个就是 tongue and groove 这个形制，它插进去。那么这种形式按说呢是非常这是结实的，但是也有一种可能呢，就是当它不太紧密的时候，在这个位置上，比如说有的时候工人施工比较粗心，把这个tongue啊整个给扯掉了。当它扯掉了之后呢，就会发生一个什么情况呢？这两块板没有这个舌头连接，它等于是就是直接用这个直面顶在一块了。这个时候呢，就会产生一个问题，就是在这个楼梁与楼梁之间啊，当你踩上去之后，一个向上，一个向下。比如你踩在这边啊，那么当你这边施加力的时候，这会向下，那么它呢就等于是向上了，这两个呢就会错开，错的幅度很小啊，1毫米、2毫米，但是因为它贴得很紧啊，所以呢它就产生了摩擦。那也就是说，木头跟木头摩擦也会产生这个声音。这个声音呢，实际上最普遍就是那个楼梯，踏板，也就是 tread 跟 riser 之间的那个缝隙，如果特别的小的话，进了灰尘它也会响，就是这个原因啊，在这儿。那么为了排除这个原因，我们不知道工人是否在施工的时候把这个tongue啊扯掉了，所以呢，简单的解决办法呢，就是沿着这个缝把锯口调到2公分。咱们 yellow tongue 是19毫米啊，把锯口调到2公分，也就是20毫米。从响动的头到响动的尾啊，锯一条，把这个缝扩大啊，因为锯口呢有2毫米宽啊，2到3毫米宽吧。那么这一锯下去呢，里面
因为灰尘填住的部分产生的摩擦呢，就会被整个锯刀呢就会通开，它就不会响了。那刚才呢，我们也锯了一锯，锯一刀之后发现不对，还响啊，里面呢就是通过光照发现是透光的，是完全已经锯开了，但是还响，还响呢，就涉及到更复杂的原因了啊，这个更复杂的原因也是我最担心的，它是很麻烦的修起来，就需要把这个地板打开了。这个时候我们最开始呢，先把这个掏了一个小洞啊，能够把手机伸进去摄像，看里边的这个情况。那么现在就把整个这个都打开了啊，打开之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个是 Flow Joist， 那么经过不断的在上面踩，发现大家先看这里，这是一个正常的 Joist Hanger。hold 住这个 joist， 这边呢是那条 UC 啊，这条钢梁这边呢是那条钢梁floor joist 呢里边是趴了木补平它，然后呢 floor joist 呢，这 joist hanger 呢是挂在这条木上面，木呢是 hold 在这个 UC 里边 ，floor joist 呢是挂在这个 hanger 上面。那好，你看这边。刚才踩来踩去呢，发现就这一根响，就是这根响。那好，我们看一下这边，从下到上啊有一个小小的开口啊，这个呢是我用往复锯啊整个把它通开了。现在呢是完全不响了，最终的原因是在哪里呢？是因为这边卫生间完全做好之后，它会变得非常的重。那么放在这个全部重量呢，就等于是压在这个 UC 上面了。这个 UC 呢略有下沉啊，这个呢是一个长期的过程，它大约要持续，整房建好了之后，它大约要持续2年的时间，叫做 settle down 啊。在这个期间里边呢，木头呢都会形变，然后慢慢的趋于稳定，最终到稳定了，不变形了。那么好，在这个位置，在最开始我们挂这个 floor joist 的时候呢，工人打了2颗钉，一颗在这儿，一颗呢在这儿，这是 skill nail， 就是鞋钉打进去的，它是为了临时挂住它，然后再打 joist hanger 用的。那么当这个整个下沉的时候，这边呢也会被它跟着一块儿往下带，往下带的时候呢，原本上这边是有一个小小的空隙1毫米2毫米的，但是当它下沉的时候呢，这个下去了，那么这个头这两边就等于越来越靠近，就顶在了一块儿了。它顶在一块儿就会产生一个什么问题呢？这个钉子眼儿，因为木头跟木头贴紧了呢，它本身没什么太多的响动，它是里边的钉子跟木头在摩擦。那么这儿有一颗之前是临时挂这个板用的钉子，这个本身只是临时挂板用，它不能，这个钉子不能这样斜着打到这个 laminated 里面，作为这个 hold 住它使用的这个承重的钉子它只是临时挂这个板子用的那么这儿还有一颗，都是斜着打过来的。那么这2颗，这个缝隙被压小的时候，这2颗就等于是被挤在一块儿了。然后呢，当我们压下去的时候，它会进一步往下压，带着这个钉子跟这儿，因为这儿都挂的特别小嘛，带着这个钉子，在这个钉子洞里边在磨，每踩下去，抬起来它就会响，踩下去抬起来就会响。那么最终原因呢，就是这里了。刚才呢，我们用往复锯把这里边的2颗钉子截断，截断之后就完全好了，再也不响了再也不响了，没有任何问题。那么好，从我们进到这个房间，先是找所有的钉子眼儿，补螺丝钉，发现没用，那就证明不是这个枪钉的问题。然后又找这个地板的缝，看这个地板的缝是不是因为拆掉了 yellow 烫的那个烫，地板之间有摩擦，发现也不是，
那个烫还在，刚才我们切的时候这个夹心还在啊，也不是那个问题，那么就只能打开地板，发现这个钉子交接，这梯子交接的时候啊，这里有2颗钉，因为地板呢略有下沉，所以呢它挤到了一块儿，然后呢在我们踩上去之后，它呢就等于是压下去再回弹，压下去再回弹，钉子眼跟木头产生摩擦，然后有响。那现在把那里边2颗临时挂这个楼板的钉切断之后，一切 OK， 根本原因就算找到了。然后我们再把作业hanger 恢复，再把木地板恢复，这个事情就算彻底解决了。好，这期就到这里，希望大家呢能吸取这个经验，以后家里再有响动的时候就可以自己检修了。好，谢谢。